千万不要当着你家猫咪的面做以下这几件事情，不然猫咪真的会伤心的。第一，不要随意假装不要它了，有些猫咪会当真的，时间久了会慢慢的疏远你，不再和你亲近。第二，不要当着猫咪的面吃好吃的，却一口也不给它，这样它会馋得流口水的。第三，心情再不好的时候，也不要当着猫咪的面发火，猫咪没有做错事情，它会莫名其妙的，慢慢的它会变得胆子小，害怕你。第四，你每次回家的时候猫咪主动迎接你，不要不理它，一定要多摸摸它，它会很开心的。第五，猫咪自己在家的时候不要回来的太晚，因为它会一直担心的等着你。第六，猫咪叼着玩具来找你玩的时候，不要拒绝它，因为它喜欢你，才会鼓起勇气过来找你玩。以上这几件事你都做对了吗？评论区可以告诉我一下吗？有问题给我留言，记得关注我，让你养猫变得更